柳哥的房间快要变成废墟了。冬瓜哥，人家要听故事。我会的魔法不多，但是等人个特别多。我要用一把剑冒险这个世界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怪人怪人，欢迎来到我们上三界第23这集喽，哈哈。我们上一集呢是跑去我们亲爱的昆虫世界找了很多冰沙的材料嘛，跟着我们亲爱的瓜哥一起啊、哦。那跟瓜哥最后的战斗呢，还是打不赢他啊、哦。改天我们再想办法。那我们开头的时候呢，来这边帮毛哥他布置一下房间哦。毛哥一直说他想不到什么布置哦，没关系，我给他一点灵感。越久没布置的房间就会长出一堆蜘蛛网哦，到时候你来布置的时候还是要清理哦。希望毛哥可以找到他的灵感呢。来，我们上一集就是废了九牛二虎之，我的那个翅膀坏掉了，我又来了，给我经验值。OK， 我们这次就没有弄太多经验了，反正我们只要能把这两个补满，应该就好了。哦，瞬间满哎，啊，满了满了满了，把我们的衣服都穿上去哦。我最喜欢这个法师袍哦，这个练法师袍真的好帅哦。来变身一次给大家看哦，长这个样子哦，不是这个练法是吧？很帅吗？因为它是橘色的，我特别喜欢啊。那我们上一集呢，有找到非常多的材料嘛，像这个什么黑暗果实啦、沼泽莓果啦这些东西哦。来，我们应该先把它种出来吧。这个沼泽莓果浆，算了，我们先去布置好了，一边布置再一边想要怎么做好了。那我们今天的主题就是来做这个冰沙屋好了，直接把它做在我们这个新的厨房这边。来做这个速度应该是蛮快的啦，主要是在布置啊。我们只要找到正中心点的位置，像这个地方这样切过来，刚好在这个正中心点的地方放一个冰沙机，冰沙房就完成了。当然这样子会被观众打死啊。那我一直在想哦，冰沙屋到底要怎么做？那也有很多人给我一些建议。我觉得哦，把地板都换成这种结冻的石头应该会蛮好看的，因为就是很冰的感觉哦。虽然现在是冬天啦，但是还是要做这个主题啊。很多人都在上一集留言说，关关我快要冷死了。没错，我自己在讲那一集的时候呢，其实我也觉得凉凉的，并不是卡到音哦，而是天气真的有点冷哦。那我们地板老样子，直接先把它撬开啊。这个就跟我们在做我们自己的房间的时候一样哦，地板先把它换掉了。很多人都说，关关你这样子河马会不开心啊什么的，他好不容易铺好的，你用那个没有，河马是先帮我们铺了一个大概哦。但是最后要怎么改造呢？要呈现给观众好的画面呢，还是要自己下去实做才可以啊？欸，我突然觉得哈，全部都用冰好像也不好看欸，好像用这个柱状的石英砖铺外面，然后里面再用结冻的石头，感觉会比较好看一点哦。大概是像这种感觉吧。然后我们需要一大堆的箱子哦，我们把箱子放在旁边这边这样。这样子的话还是怪怪的啊。算了，我们出去外面。先把我们那些植物种一种，一边种一边想好了。来，我们就随便找个地方种好了。这个莓果虫应该是在哪里都会生长吧？我把它种在这个旁边看看。哦，这么小哦！哦，它是要长大之后它才会变成比较我们那一天看到的那个样子，对不对？这个彩虹色的花种子跟这些树种在附近好了。来，这里种。哎呦，它等一下就会长大吧？来，我们不要离太近。这样子再一个，就把这六个都种下去啊、哦！一二三四五六 ，OK。它自己会变色是不是？真的嘞，它想变什么颜色变什么颜色，它是刚好变到那个颜色长大就是那个颜色是不是？来，那我们再继续回去布置。那我们在布置的时候呢，也顺便来讲一些小故事好了。来，关于冰沙呢，我有去查过，其实冰沙哦，它就是把水跟冰块混在一起，加入一些调味料啦、香料啦、糖啊、水果啊或者什么的，反正就看你想做什么冰沙，把它混在一起之后呢，拿一些冰沙机把它磨碎，或者是有人会用果汁机下去打碎哦，反正搅拌出来它就会成为我们的冰沙了。那其实冰沙呢，我们还有很多种形式也都可以叫冰沙。我个人啊，个人这样觉得，有一种东西叫做雪酪。雪酪这个东西呢，它是直接把水果都结冰之后呢，再把它取出来磨成冰沙哦。它这种东西跟冰淇淋最大的不同呢，就是它不加牛奶哦。
有一些如果是乳糖不耐症的朋友啊，是可以去吃这个雪酪的、哦、啊。不过你要确定这个雪酪没有加牛奶啊。通常你是制作的比较天然的雪酪呢，它是完全不额外添加糖分的。但是还是有额外添加糖分的雪酪、哦。如果你觉得一般的雪酪不够甜，你觉得太养生的话，像哈根达斯它也有出这一种，就是它也叫做雪酪，它写 100% 纯水果制作而成的啦。但是有没有额外添加糖呢？我就不敢说有或没有了，因为我觉得哈根达斯的东西基本上都是蛮甜的。那雪酪还有很多种口味，其实我看了是觉得也觉得相当的可口诶。最常看到的就是这种草莓的，或者是覆盆莓的，甚至还有椰子的，西瓜的也有啊。希望大家看到这些图片了，不要骂我啊！一定会有很多人说罐罐子也太冷了吧？你可以不要再讲这个了吗？不行，我们今天就是来做冰沙的、哦。那还要讲到另外一个，我相信大家是非常的熟悉啊。我确定在台湾的观众应该都是非常的熟悉，我不确定如果在国外的地方有没有听过一种东西叫斯乐冰啊。斯乐冰在我小时候的时候真的是非常的热卖哦。我知道现在好像很多地方已经开始不供应斯乐冰了，我觉得不管是因为斯乐冰的退烧啦，或者是有更多冰品的选择，甚至是斯乐冰的机台要维修等等的因素，造成斯乐冰并不是现在每一间那个 7 都看得到了，但是依然没有办法让我在脑海中把这个名词给忘记哦。以前去 7 买斯乐冰的时候呢，你还会偷偷的，有没有？每次都拿那个大杯的，要把它挤到最外缘去。然后有时候那个可乐口味的啊，它会有气泡嘛，它会一直膨胀。它膨胀出来的时候，你就会先偷吃一口。然后有时候不小心吃太多，它又凹进去了，又会再去装哦。哈哈。那如果你现在还想要喝到斯乐冰的话呢，可以先到网站上面先去查。而且你们还记得那个斯乐冰的那个吸管吗？它以前那个吸管是有点像汤勺的那种吸管，有没有？它那个也是专门为斯乐冰而做的吸管。哇，我看讲到这里，大家应该都快受不了了吧？我也好冷啊！哦哦，这里就是我的王座了吧？对不对？这个要挖掉天花板的这些东西也是蛮麻烦的。哎，我们的花长出来，各位！哎呀，我们现在把蜜蜂放出来好了，先把蜜蜂放出来。我们要先让蜜蜂采蜜哦，才有蜂蜜可以拿来，是不是？这不是，有了有了。来，我们那天抓了有7只哦，哎呦也是不简单哦。来，先放一只出来看看。来，你会去吃花蜜吗？会吧，会了会了会了，上去上去，各位有没有？他在弄花蜜了，来有没有？哎呦，好多好多花蜜，好多花蜜，哎呦有有有有有。来，这样看起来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哈、哦。来来，我们先放个4只出来啊、哦，以防万一哦。这3只我们再留着。哇，这样子有没有？哇，这样采蜜的速度就有快了哦。我们还有2颗没有长出来哦。那我们那个树丛呢？哦哟，有长大了一点，不过也是长得有那么一点慢的，是不是？这个都长了4颗出来了，它还没有动哦。好不好吧？我们继续，我们继续，我们也快布置完了。然后我刚刚在挖那一间厨房天花板的时候，我发现一个很神奇的东西耶。我们自己的房间也有用这种冰嘛，它有一个叫结冻的历史哦。这个结冻的历史剩10个是不是？啊，这边还有，这边还有。这个结冻的历史它会下类似雪的东西耶，它就是一些那个历史原本应该有的粒子吧，我在猜啦。来来，我们直接把它铺起来试一个，应该是历史的关系啦。有没有？有没有？这个，这很像雪哦。来，我们把它直接铺满。来，大概会像这个样子哦。哎呦哎，哇，在下雪了。哇，这个东西在生存系列竟然没有，觉得有点可惜哦。来，各位，我们那个冰沙室呢布置的差不多了，我还需要一个决定性的东西。这个东西呢就藏在我们这一间料理小铺里面，在这里打开，有没有各位？这间布置的差不多了，我们只要叫出6只鸡，2只了，4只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多6了。拿出我们的转变粉哦！喂，这个小企鹅是不是怪怪的？这小企鹅它怎么头大身体小？是的，各位，我们的冰沙室就是这样子做好了。我们的6只小企鹅呢，它就是这个冰沙室里面的员工了。那我们的冰沙的那些材料啊、原料呢，我自己会在私底下的时候收集，然后再把它放到我们旁边的这些箱子哦。有可能会有人问说，为什么这个门口旁边那2条红色的混凝土不要把它拿掉呢？那是因为我想说，如果你站在外面看的话，那2条拿掉，好，拿掉吧。OK，修补完成了，哇，真的不错，真的不错。
那我旁边是用萤火虫暂时保持它的亮度，不然原本应该是要用冬瓜哥他们鞋子装备的那个荧光虫哦。那我私底下会再请他们来帮我踩一踩啦。那最后我们外面这个花呢，还有两个还没有长出来哦，我自己再想办法帮它加速一下。然后这个沼泽莓果呢，诶，你怎么长得比旁边的快？你刚刚不是最慢的吗？这些东西呢，我们之后一定会继续收集的。诶，啊，我的蜜蜂呢？诶，蜜蜂不见了。好吧，也请各位在下方留言一下，为什么蜜蜂会消失哦？诶，还是我要把它关起来啊，不能这样把它种在外面。那也希望各位帮我解惑啦，大家继续期待我们之后的发展吧。那我们这期节目内容再帮我做一个结束啦。如果喜欢我节目内容，不要忘记给你个喜欢。那如果想追光我最新发布的影片来订阅我吧，来把影片分享给你觉得会喜欢大头企鹅的朋友。好，那我们就下期再见啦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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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拜。大头企鹅 King。